这一带一路是一个国际化展倡议，十年来呢，从过想理念到实际的执行，那么统计下来呢，现在已经做了3000多个项目，然后带动了10000亿美元的投资，所以是效果是非常显著的。近日，一带一路国际合作高峰论坛咨询委员会委员、世界银行前副行长、北京大学国发院名誉院长林毅夫接受中新社记者专访，围绕一带一路倡议以及当前中国经济前景和世界经济形势的热点话题进行权威解读。林毅夫指出，上万亿美元的投资对于促进当地发展效果显著，不仅呢可以把我们的这些建设项目它变成一个他们能够下轻鸡蛋的这种项目，而且呢也可以帮助他们解决他们过去存在的问题，不仅是说在这个印尼，那我们也可以看到在老挝，它的高铁成为老挝的一张名片啊，然后在徽州的这个蒙内铁路啊，对当地老百姓来讲，当地人民来讲，也是可以讲说改变他们的发展的进程的一些项目，这些都是有目共睹的。那么实际上呢，确实达到呢我们共商共建共享，然后构建这个人类命运共同体的这么一个思想理念。尽管共建一带一路成绩显著，但有些西方媒体依然以负面框架报道一带一路，诸如炒作所谓债务陷阱一类的话题。对此，林毅夫表示，这种抹黑的手法经不起仔细推敲。因为发展中国家的债务，那么中国所占的比重总的来讲不到10%，主要的债务来自于发达国家的商业银行，占到40%以上，还有多边的国际发展机构的债务，那占到25%左右，那我们呢也就不到10%，所以首先来讲比重非常小。第二点呢，就是说我们的这些债务都是用来做建设的，而这些建设呢是消除他们增长当中、发展当中的瓶颈的。这些建设呢，它本身是形成了资产，而且这些资产呢是能带来发展的效益的，那么所以呢，跟呢发展中国家他们过去所发生的债务性质上相当大的不同。林毅夫说，当前中国同世界关系发生前所未有的变化，中国提出加快构建新发展格局的战略部署，对一带一路建设将起到非常关键的锚的作用。我想呢，这个新发展格局也会给一带一路的建设，尤其在当前这种充满不确定的国际环境之下提供一个安定的锚。为什么我会说中国在2035年之前应该有可能实现5%到6%之间的增长？最主要呢，我们还是一个发展中经济体，那么发展中经济体在技术创新、产业升级呢有一个货来者优势，我们还有一个优势，这个优势呢就是新经济像互联网、大数据人工智能这种新经济，我们跟发达国家是站在同一条起跑线上面。目前世界经济形势比较低迷，全球化遭遇逆流，一些国家采取日趋保守的政策，鼓吹脱钩断裂、去风险等论断。林毅夫认为，此举并不能帮助他们重拾经济增长，反而可能会增加其自身风险。这个贸易是双赢的，这是大家都知道，然后他现在呢，这个要脱钩，那主要呢就是想把一些高科技 的产品他想这个不向中国出口，然后给中国的发展制造障碍。而对那些呢高科技产品，中国经常是全世界最大的市场基本经常占到20%、30%甚至更多。对这些企业来讲的话我想不是我们一般讲的杀敌1000自损800，可能是杀敌1000自己至少自损1000，他实际上呢要卡中国脖子，同样也是卡他自己的脖子。那么所以呢这个技术脱钩
实际上是政府请客，企业买单。政府想达到他的政治目的，要企业去买单。林毅夫说，发展是解决一切问题关键的基础，跟中国脱钩去风险，实际上这样做可能增加自己的风险。正如德国总理、法国总统带着庞大的企业代表团前来中国一样，其背后的原因都是只有贸易合作才能保持世界稳定跟发展，才能更有利于世界的和平。